他身负家族血海深仇，为复仇他忍辱负重潜伏20年，却阴差阳错爱上了仇敌的儿子。面对两代恩怨情仇，爱情与家恨之间的矛盾角力，他将如何抉择？讲述神明幕府历史，由邱慈炫、于荣光、李良伟、潘虹主演的《幕府风云》，逢周二至周五下午4点，天下卫视国语剧场倾情播出。